上结束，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春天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经过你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唱着歌，摇摇晃晃找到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水源保卫战。这什么天气呀、啊？太热了，没水了，还是没水。水，怎么没水？奇怪，难道停水了？哦，想起来了。没发工资，没钱交水费，所以就停水了。看来我得想个办法。大功告成！没水，有了。小熊熊没水喝，看他们还敢不敢妨碍我砍树，我真是聪明绝顶啊。要是被小熊熊发现了，肯定会来搞破坏的。不如我先准备一份大礼，让他们好好尝尝我的厉害。让我把管子和夹子都埋起来，这样就万无一失了。我要喝水。俺这就去。等等，不用去了，附近的小河都没水了。咋会这样呀？这，熊大，俺们快去看看吧。以后再也不用担心没水了。多么美妙的水流声啊！怎么样？我说的没错吧？小河里都没水了，那俺们渴了可咋办呀？这到底咋办呀？咋会这样啊？哎，好渴呀！哎，对了，咱们沿着河床走，看看上游到底发生了啥情况，也许可以找到答案。咋了？呀，那是个啥东西呀？肯定又是光头强干的好事儿。切，谁在说我坏话？是不是小熊熊中了我的陷阱？来了。
有点不对劲儿啊！等一下，哎呀，你，熊蛋咋了？俺觉得这儿有点奇怪。夹子，哎呀，这儿果然有陷阱呀！让我来，我可以从地下绕过去。嘿，炉头，好样的！想走地洞，没门儿！好险呐、啊！这可咋办呀？我去！我来喽！啊！就知道你们会从空中飞过去，正等着你呢。糊涂！不行，不能让光头强得逞。熊二，光头强，你有啥办法可以躲过陷阱？大石头，对呀，啊，那是什么？糟了，绝对不能让小熊熊破坏我的抽水机！好怕！终于把这些夹子收拾干净了，咱们一块儿把铁笼拆掉吧。不许动，熊大熊二，不许动！啊，光头强，全都不许动，不然我就开枪了。我来挡住光头强，熊大熊二，把铁笼掰开。我来了，来抓我呀，抓我呀！抓不着，看枪，我闪。哎，来追我呀！哎，枪法真差，哈哈！好你个地鼠，有本事你就别跑啊！来呀来呀，给我站住！萝卜头加油！熊二，趁现在再把铁笼掰开。别跑！这不是我设的陷阱吗？好高啊！啊！老强。你这猫头鹰，找不到我，抓不到我，抓不到我！哎，嘿呦！啊！真倒霉！别这样了，敢笑我？我的枪！你们给我等着！我拿了枪再说。糟了！你这只松鼠，把枪还给我！哎呦！把枪还给我！快把枪还给我！哎呦！太生气了！好重啊！猫头鹰，快把枪还给我！还给我！快把枪还给我！我感觉禁不住了。不好，大家快躲起来！通通不许动！都去哪儿了？快给我出来！熊大熊二，你们给我住手，不然我就不客气了。熊大咋办呀？先把这个铁笼子打开再说，不然咱永远没水喝。俺不要没水喝。不，没打着，没打着。呵，马上就要打开了，咱们继续。好嘞，打不着，打不着！哎呀，你的枪法真差！你们居然笑话我，让你们尝尝我的厉害！哎呀，
咱们去弄坏抽水机。嗯，熊大熊二，好样的！竟敢弄坏我的抽水机！熊大熊二，等我上去了，我要你们好看。嗯，光头强还在嘴硬你。怎么回事？救命！光头强，再见啦！